一起敲手，在桌上敲手。我连续做一下，这样我乱掉了。然后这样会，可能会受不了。再慢一点，这样会。慢慢这样可能有机会。慢慢这样有机会，要不然太大力。 说的是棒式，在棒式做30排也很厉害的。舞蹈是最……哦，太强了！那棒式的话，他那个棒式太硬了。不错啦。1分钟。